新北市八里区长坑里一处堆满木材的建筑工地，今天清晨近6时传出火警，且造成工地内铁皮厂房全面燃烧。由于地形空旷，在风势助长之下，火势迅速扩大，加上紧邻民宅，猛烈大火恐有延烧之虞。消防队到场之后，在火场的周围拉起水线灌救，积极阻隔延烧至隔壁民宅，同时间顺利引导民宅住户共17人疏散。火势大约1个小时控制，但因木柴堆积太多，残火处理费时费力，后来调派大型怪手进场协助，大约上午10时完全扑灭。猛烈火势恐延烧到隔壁民宅，情况一度很紧急。记者林昭彰翻社分享，猛烈火势恐延烧到隔壁民宅，情况一度很紧急。记者林昭彰翻社分享，猛烈火势恐延烧到隔壁民宅，情况一度很紧急。记者林昭彰翻社分享，猛烈火势恐延烧到隔壁民宅，情况一度很紧急。记者林昭彰翻社分享。